用生命引领生命，杨爸爸育儿，我是董俊佐。咱们现在来讲一下这个关于咳嗽的话题。咳嗽有很多原因啊，中医有句话叫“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就是说这个咳嗽啊，不是单纯只是肺有问题了才咳嗽，五脏六腑都有可能导致我们咳嗽。就像我们外感风寒、风热、内热、情绪都有可能。比如情绪的话，我们比较常见现在这种中医讲的梅核气，这就是因为长期的肝气郁结就会导致咳嗽。所以说咳嗽原因有很多，还有就是咳和嗽啊，它是有区别的。有声无痰就是咳，有痰无声就是嗽。那又有声又有痰，这才叫咳嗽啊。那么我们先讲一个就是比较常见的这个风寒咳嗽啊。那么最常见的就是外感导致的咳嗽啊，就是我们外邪一旦侵入我们的口鼻，首先伤害的就是我们的肺脏。风寒咳嗽有个特点，它这个特点什么呢？就是咳嗽的时候很频繁，咽痒这个声音很重。那你咳嗽的话，这个痰它是比较清晰的啊，比较清晰。那流鼻涕的话呢，一般都是清鼻涕啊，然后人会感觉到有点怕寒啊，怕寒，然后会有一些发热，发热的话呢，温度不会太高，舌苔看上去呢比较薄白，舌质也不会太红，那么身上基本上都是没有汗或者是一点点汗这样子。那这个调理的思路基本上就是散寒解表，化痰止咳这样子。那外感风寒这种引起的咳嗽啊，首先我们要做的就是说散寒解表，也就是可以用刮痧的方法，象从刮、象三代和肩胛环，也可以拔一个罐啊，拔一个罐，就是刮完以后拔个罐，去刺激我们的风池、风府穴、肺腧穴。另外就是要提升身体的阳气，那么就要刺激一下我们的大椎穴、我们的至阳穴、我们的阳池穴，这样子把这个风邪给它驱赶出去。那关于这个化痰的问题啊，中医讲一句话叫脾胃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痰呐，它是从脾胃过来的，就是生产痰的地方是脾胃，而肺只是一个仓库，储存痰的。所以你想要化痰，就要去调他的脾胃。所以孩子一旦感冒咳嗽有痰，饮食一定要清淡，不然你会发现那个痰怎么也化不干净，因为痰从脾胃来的。那么我们要化痰，就要加强脾胃的运化功能。刮痧的话，我们可以用到三碗刮啊，三碗刮。另外就是可以配合我们的丰隆穴，那么可以用刮痧的方法，可以从足三里一直刮到我们的脚踝这个位置啊，脚踝的位置，就从上往下刮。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刺激到我们的丰隆穴。中医讲痰会丰隆嘛，所以说你要化痰，丰隆穴是个很重要的穴位。丰隆穴属于我们的足阳明胃经，另外也可以去足三里和丰隆穴去给它拔个罐，去加强，去加强。哎，我们要配合我们的神阙。止咳就是我们前面讲的这个属于化痰。那止咳怎么止咳呢？因为咳它总是伴着这个气力啊，它气往上冲，对吧？主要是因为我们的肺气的不宣发，也可以用散关的方法来刺激我们的天突啊，哎，达到这个宣发肺气的这个效果。好，接下来我们就进入手法的演示啊，大家可以参考我们的视频操作。我们接下来演示一下象从刮啊，象从刮主要是在我们的后枕部这一段，那么它重点有几个穴位呢？我们的风池穴、风府穴啊，甚至还有我们的玉枕。那这个板抓好了以后啊，就刮的比较短，就是刮到这个枕骨的下缘去啊，刮的比较短。然后一般的话呢，我们是把这个后枕部这一段分成了13份啊，13个等份。那么我们先可以刮中间的风府
风府，然后慢慢的移过来，刮到我们的玉枕，再过来一点，然后再刮到我们的风池，再过来，然后到耳后高骨这个位置，然后再轻轻做一下。右侧也是一样的中间刮了以后，慢慢过来。那你如果说平时带孩子在外面，遇到这种情况，孩子受寒了以后，你不好给他刮象虫刮，你可以用几个指头给他挠，也是一样的。尤其孩子很小这种，其实你后枕部刚有点受寒，给他一挠后枕部，挠到有点微微出汗，这个感冒就解决掉了。这就是我们的象虫刮。我们接下来演示一下象三带。象三带的话，主要就是我们从风府下来以后，一直到身柱穴，我们的第三胸椎，然后两侧从风池下来，经过肩颈到肩域这个地方，这就是我们的象三带。那么我稍微演示一下我就不抹油了。我们从风府起板，轻轻的往下刮，刮到我们的第三胸椎，就是我们的身柱，然后刮旁边风池这段的时候，你可以让孩子把头稍微偏一点点，这个时候他暴露出来，从风池慢慢起板，然后刮到了他的肩头，然后注意这个地方它有骨头，不要直接去撞击这个骨头，要把板轻轻的上扬一点点，轻轻的上扬一点点。同样的这一侧也是一样的，那么你可以站到孩子的这一边过来以后，也是一样的，让他把头稍微偏一点以后，从风池起板，慢慢的刮到他的肩头，经过肩颈穴，慢慢的刮到肩头。那有的时候如果有需要的话，我们可以把象三带变成象五带，怎么做呢？让他把头低一点点以后，一样的，我们也需要处理滑脱夹脊。就是说前面刮了督脉，再在督脉两边的滑脱夹脊再去各加一带，这就是象五带了。这个你根据情况那如果你实在分不清的话，就说你总的说来，督脉刮了以后都需要把滑脱夹脊加强一下，因为我们的督脉是刮不到的督脉是刮不到的，因为督脉，你看我们的脊柱，就像我握了个拳头一样的，它的穴位是在这个棘突之间，那你其实刮板上去以后你是进不去的，所以说我们一般是通过滑脱夹脊去加强以后，沟通督脉和膀胱经的精气。所以说一般情况下，你看不管后面我们做肩胛环、肩胛下环、培元，我们都会刮了督脉以后，刮了我们的膀胱经，然后会在它们之间去加强我们的滑脱夹脊这一段好，我们这个演示到这里。我们接下来演示一下后背的一些刮痧方法。第一个是肩胛环肩胛环是从我们的大椎一直到我们的经锁穴，就是第九胸椎。那么我们的肩胛骨最下角平行过来，这个地方是第七胸椎，就是至阳。那么再往下再数2节，就大概这个位置，就是我们的经锁第九胸椎。那给孩子刮痧的时候，或者是给成人刮都一样一定要注意保暖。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腰部这个地方刮不到地方给它盖起来盖起来以后，然后我们来把油放上去，这个时候刮痧，我们先刮中间督脉，督脉旁开1.5寸是我们膀胱经第一侧线。那么我们可以督脉刮完以后就刮膀胱经第一侧线。那在膀胱经第一侧线和督脉之间，我们有滑脱夹脊，这个地方也要刮到的我们的正中间督脉、滑脱夹脊，然后膀胱经第一侧线。有的时候给孩子刮痧的时候，他要么痛要么痒，这个很正常跟孩子多沟通，
这是我们临床应用非常多的一个部位啊，我们的肩胛环。那么再往外走一走的话，还可以考虑顺着它的肩胛骨这个内侧缘给它刮一下。来放松，左边这样操作，右边也是一样的啊。我们的华佗夹脊，然后膀胱经第一侧线。你看那个刮一刮以后呢，皮肤稍微有点潮红啊。一般都是刮25到30下啊，就手法比较轻柔，刮25到30下。另外就是我们的肩胛骨内侧缘，两边都一样。那么还有一个重点的穴位，就是我们的天中穴。搭肩以后放过来以后，在肩胛骨地方会摸到一个凹陷。那么你仔细来摸的话，这个地方啊是凹下去的。刮痧还有点，你找穴位啊可以好商量的啊，不用说很精准，因为你一板刮过去以后，这个面积是很大的啊，就是我们的天中穴。有的妈妈乳腺有问题，天中穴就是一个重点啊，这就是个重点。那这块就是我们的肩胛环。我们接下来讲一下肺腧穴。我们找到大椎以后，这个最大椎体，然后这个凹陷，再下来一节椎体就是我们的第一胸椎，再摸一节第二胸椎，再摸一节第三，再下去就第四，在3、4之间就是我们的身柱穴。那身柱穴的两边1.5寸就是肺腧啊，我们的肺腧穴。那么你要选小一点的罐，在两侧脊柱的两侧，哎，你来拔罐，就是在我们身柱穴的两边。那么再来拔的话呢，就是拔我们的肺腧啊。这样的话就是同时拔了2个肺腧啊。我们现在讲一下大椎穴。大椎穴在我们第7颈椎下面，一般这个地方椎体比较突出一些，所以它低头就可以看到。那么你也可以根据它这个肩膀过来，中间的画条线以后，这个交叉的地方，这是我们大椎。那么可以给它拔一个罐啊，拔一个罐。一般3下左右，哎，就差不多了啊。当然你也可以问一下孩子的耐受程度，问他感觉怎么样。如果说他说还可以，你再给他多拔一下啊，一般3下就够了。这就是我们的大椎。我们来演示一下至阳穴的拔罐方法。那么首先你要把至阳穴找到。至阳穴怎么找呢？首先摸到孩子的这个肩胛骨的最下角，然后拉一条直线过来到我们的脊柱上面，这就是我们的至阳穴。然后我们拿一个罐儿放在这个中心，哎，抽3、4下以后，就给它留罐，哎，3到5分钟这样子。好，我们接下来讲一下阳池穴。阳池穴属于我们手上三焦经的原穴啊，在哪里呢？你看我们的无名指是我们的手上三焦经，它在我们的腕横纹这个位置上啊。拔罐的话就很简单，找到这个位置以后，在腕横纹中线这儿，其实就类似于我们小儿推拿里面的一窝蜂啊，在一窝蜂的地方。那有的时候这个地方不是很好吸的话，那好，我们就一样可以用一个罐给它闪罐啊，用这个枪来闪啊，或者说换再小一号的，可以再尝试一下再小一号的，哎，这个可以吸住啊，这就是我们的阳池穴。我们接下来演示一下3碗刮。这个刮痧的话呢，有2种，一种的话就是用上润滑的油啊，刮痧油；另外一种的话就是可以隔一做。我们演示一下，就是我们用这个刮痧油啊，3碗刮主要是
刮我们的中间任脉上中下3脘深啊，然后两边旁开2寸的胃经啊，所以中间我们的任脉，两侧我们的胃经啊，这样刮上3带，这是我们的3脘刮。那在临床中的话呢，应用非常广泛，孩子脾胃比较虚弱的啊，然后有的时候腹泻、便秘，它都可以用。中医的外治很多时候其实是可以双向调节啊，只要你辨证准确以后，应用起来疗效都非常好。我们的中脘穴，中医讲腑会中脘，所以说它其实是有补阳的功效啊。好，我们在临床刮的时候呢，就千万注意一点，就是你任何时候刮痧手法都要轻柔，尤其给孩子做的时候一定要轻柔，皮肤潮红就好了。刮痧不要强求出痧，刮痧的目的不是为了出痧，只是你刮下去每一板啊都有这种酸麻胀重痛的感觉，就达到了我们的疗效。一般每个部位刮25到30下就可以了。另外就是如果孩子出痧了，这个痧没有消退之前，不可以做第2次啊。好，这就是我们的3脘刮。我们来演示一下足三里到风龙段的刮法。一般我们讲足三里的话，什么呢？膝眼下3寸啊，胫骨旁开1横指，是我们的足三里。那丰隆再往下一些，外线上来8寸的地方。那你学刮痧，对穴位的要求它不高，你只要不离开这条经络就可以了。我们经常讲离穴不离经啊，所以说刮的时候，你知道大概这个区域，在我们整个膝关节中间这一段刮了就好了啊，从上往下刮25到30下就可以了。你不用担心你的足三里没有找准，你的丰隆穴没有找准，这个没有关系啊。刮痧这点好商量啊，就这样刮25到30下就可以了。好，我们接下来讲一下足三里。足三里在我们的外膝眼下3寸，这个胫骨旁开1横指。那么我们先摸到这个外膝眼，摸到外膝眼以后，然后孩子的4横指，那大概我们承认的3个横指的距离过来以后，这个骨头往外再走一点。那你不管你刮痧还是拔罐，都找穴都可以商量啊，偏歪一点点没有关系。在定好位以后，然后这个时候给它拔罐，哎，拔个3、4下以后，这样子就可以了。好，我们讲一下丰隆穴。丰隆穴怎么取穴呢？我们定位是外踝尖上8寸，那你要相当于要数2个4横指啊，还要加1个3横指。那我们还有个另外一种取穴方法，就是找到这个腘窝过来以后，这个纹路和我们的外踝尖连线的1/2的地方，这就是我们的丰隆穴。哎，我们把它放下来，放定好位以后，哎，在这个地方给它拔罐。我们丰隆穴化痰效果非常好啊。好，这是我们的丰隆穴。我们接下来演示一下肚脐的拔罐。肚脐又叫神阙穴啊。那么一般看孩子的大小，这个时候呢，拔肚脐，孩子年龄越大的话呢，用的罐就越大啊。那你拔3下以后，你可以先停留一下，问一下孩子，哎，现在痛不痛？痛不痛？痛吗？啊，他说痛，那么好了，3下以后我们就不要再拔了，可以等到3分钟以后，他的痛感没那么明显的时候，我们可以考虑再加1次到半下啊，就是你吸的时候不要吸得太猛啊，循序渐进的。肚脐的话，临床应用也非常多，你比如像腹泻的话，你单纯拔一个肚脐就可以。那还有的意思，荨麻疹也是可以通过拔肚脐啊，也可以把它解决掉的。最终让他肚脐里面有温热感以后再取罐是最好的啊。如果说孩子不知道怎么描述的话呢，一般留到3到5分钟啊就可以了。我们先来讲一下天突穴啊，天突穴。
那天突穴的话，一般这个地方拔罐的话不是很舒适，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拔罐枪直接做散灌。这是我们天突穴操作方法。那这个做完了以后呢，一般可以给孩子喝一点这个葱白豆豉水啊。那给孩子熬这个葱白豆豉水的时候，先把这个豆豉先煮个10分钟左右，一定要注意时间不要太久。然后这个时候切个3-5根小葱的葱白进去，一定是小葱的葱白啊。也可以用这个葱白生姜，你葱白的话切个3-5根，生姜切个3-5片。但是注意就是说煮的时候煮的时间不能过长，就水开以后呢，不要超过3分钟，因为你要解表嘛。有的人熬这个葱白生姜水熬的时间很久，他觉得要熬得浓浓的，那个姜味十足，喝进去以后他就发现感觉身体很燥热，要出汗他出不出来，因为这个时候药性是往里走的，它暖中了，暖中以后它不解表所以说这个煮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时间，不是越久越好不是越久越好。这就是我们的风寒咳嗽。本次的课程就到这里，用生命引领生命，杨爸爸育儿，我们下次再会。